待会要跳舞吗？好抽象，好抽象，我过来。过来哪里？是啊、嗯，来，我帮你找。在这里，预备，开始。不要，你要哪个？我不要，我要，我要外面的。好，我带你去，我喝完汤，等我喝汤哦，好不好？等我喝汤，过来。我要喝汤。你要喝汤啊？这汤很烫，等一下。好，你摸一下，很烫，有点烫，一点点烫。对啊，七点了，哎呀，等一下穿完可以迟到哎，还要穿衣服。哎，我们先穿舞蹈服了。有点烫，来不及了。可是外面要下雨，糟糕。没关系吧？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快快。我撑一伞就好。好，你撑一伞。我听一下就好，我就不会滴到了头了。你要穿雨衣，脚跟。你可以穿雨衣，穿这个。放海里，放这里。真是的，真是的，体力那么虚弱，抱一个小 baby 都抱不动，抱不过一分钟。弱爆了！小朋友不用抱。对。来打牌吧。弟弟，你打爸爸、哦。不可以打爸爸。弟弟不可以打爸爸。弟弟是小 baby， 不可以打。是啊。嗯。大人才可以打，不行啊，大人不可以打架。来，脚抬高，看打架警察来抓的，知不知道？还想下雨的。是。脚放在地上，来，不急。哇，你先背弟弟，现在外面停雨了。哦，我去那边干嘛？我不觉得，你可以去外面逛逛，因为宝琴要你接他，在这边，这是个承诺啊。你有要爸爸接吗？嗯。大声。大声。来，快过来。要爸爸接你跳舞回家是不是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好久没有带我回家。是哦。还有嘞。我就找不到你了。是哦。嗯。好。你下次都要接我家吗？华丽，他的舞蹈鞋呢？他舞蹈鞋在哪里？宝琴，你的快背他，快背他，来不及了，华丽。你喝完汤，我再背。No， 现在背，我喝他一秒就可以了。好，好，那我背弟弟了。你要接我家吗？好。